后来继续来看高雄市长韩国瑜的太太李嘉芬，农舍问题也未解决，即摆阁互检举，讲李嘉芬为伫个西地祖墓，恐惊嘛是违法起立的农地面顶，再去公所去测量，测量的结果就要3天后才会知。李嘉芬的阿叔是规巴都火，讲这李嘉芬已经来计出咯，甲祖先的墓仔到底有啥物关系？这祖先的墓仔拢已经徛20多年咯。即摆为着选举来交叉先人，选举选到这个形，实在是真无品。公所人员早起去到李嘉芬伫西里祖墓去量，因接到检举，讲李嘉芬因祖先的风水起伫农地顶面。扫孙顶嫁出去，当嘉芬嫁出去，当甲有啥物关系对无？为这下面啊讲都有代志。李嘉芬的阿叔真无奈，伊讲这个祖先的风水已经做20几冬啊，即马为着选举去搅扰到先人。已经待20几年，天的互你为着选举安尼来交叉，选个做无品的。县政府进前证实讲，这个做份的用地是甲水利会做的，敢有牵涉到农地无农用，爱等3天后才会知。现地有坟墓，有属于违法的话，是由县政府来认定，依照法规，公所是查报而已。李嘉芬农舍问题未曾解决，即摆又搁发生祖先的风水有争议，因为县政府认定听书速度一直拢有够慢，无明确的结果，嘛互李家违建的议题，继续和民众伫讨论。